这群美国大兵正高兴地跳操，殊不知远处的日本战机正在接近，没有任何防备，战斗机喷吐出火舌，将美军彻底打懵。轰炸机紧随其后，对美军的船只狂轰乱炸。美军这才意识到二战的战火无法避免地波及到了自己，赶紧组织反击，可效果微乎其微。当莱顿赶到珍珠港时，这里已经彻底沦为地狱，大火将船体烤得炙热，轻轻一摸就会将手烫熟。迪金森开着战斗机训练返回，看到漫天的防空炮，他以为基地在演习，突然两架97式战斗机死死咬住他们。机枪手赶紧反击，击中一架战机的机翼，自己也被对方打中。更要命的是，战斗机的引擎被打坏。迪金森看到战友牺牲，只能自己跳伞逃走。日军的目的不只有船只，连岸边的军人和平民也要一同射杀。外出执行任务的企业号航母幸免于难，得知珍珠港被偷袭，舰长第一时间准备反击，但完全没有情报，只能靠猜。其